大家好，我是蓝青。我们家的空调还有冰箱已经到货了，现在都已经拆好了放在这儿了。然后我们的空调是海尔的空调，然后冰箱是卡大帝550清水岩，就是550有好几个型号。我们就是烟台开发区还有支付区逛了好几个家电商场，当时特别想买那个520，后来怕控氧保鲜它会有声音，怕这个声音会影响休息，然后就没有选。最后感觉这个也挺好看的，而且它这个颜色跟我们的柜子整体比较搭，所以就选了这一款，给你们近距离看一下细节。这就是一个整体的面板，是有一点点灰色，然后它就是有点仿岩板的造型，就是感觉还挺精致的。对，现在还没有通电，和我们的柜子色比较搭。打开看看，哦。这里边我比较喜欢这两个抽屉，因为它这个抽屉是一个是婴儿空间，然后一个是低氧窖藏，就可以放一些生鲜的东西。这个材质相对来说就比海尔的冰箱材质会好一些，毕竟价格贵了一些嘛。毕竟都1万块钱了。这里边有个大抽屉，就可以放一些，哎呀，水果呀。感觉这个质感还是蛮好的，这个玻璃特别厚，特别沉，然后这些都得拆掉。整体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一个大抽屉，这个是零下30度深冷制冻，就是一个快速冷冻的一个抽屉。然后这都得撕掉，然后这就也就是一个大抽屉，下边是一个大抽屉，哎呀，这上面是一个小抽屉，然后底下有一个很大的抽屉，对，就是分了一个格，这个格应该取不掉。把这两侧。反正总体来说，这个空间也是足够大，因为我们留的空间是850，然后我们的冰箱是833。我们上边这儿可以看到，我们没有做这个吊柜儿，所以就不是嵌入式的。但是这款冰箱它确实是底下散热，可以做嵌入式，就是我们有一点浪费了，因为我们想着上面那一点儿往上放也特别不方便，都够不到，所以就没有放。到时候随便整一点什么装饰一下就可以。再还有一点不太好的地方是，它这个侧边不是白色的，就是需要我们装饰一下，或者是贴点什么东西。然后另一款550有一个是纯白色的，但是它那个面板就没是有这没有个这个有原质版感，的质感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没有选那一款。反正这一款我感觉到了新家以后，就是很提升家的档次，就是这1万块钱没有白花。